终于逮到你了，偷吃的小馋猫。但是你也不能偷东西哦。他偷的东西我来赔给你吧。这是你家猫吗？这是我的猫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带它回家，就是三餐都不用发愁，睡觉暖和的地方。到家了。哇，从今天开始你再也不用偷东西了，我不会让你饿肚子的。啊，它要干嘛？啊，这小猫咪还是改不掉啊。从今天开始你再也不用偷东西了。小笨蛋，这么爱吃肉。小黑，该吃饭了。我昨天看见你翻垃圾桶了。你呀，不要吃那些烂肉了，不健康，还是得吃营养健康的。这是博纳天成的原野九种肉猫粮，鲜肉含量很高的，你尝尝看。这款高鲜肉粮是选用优质部分的肉肉，通过鲜肉直灌技术成为这一颗颗小小的粮。猪咪吃的真香，以后你就好好吃粮，不用再捡烂肉了。我回来了。为什么要我背锅？明明不是我的错。你去哪儿？